Hello， 大家好，我是达呼。今天的影片呢，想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关于我小时候被排挤霸凌的时候，我是怎么样去调整自己的心情跟心态的。那或者是说有一些同学朋友，他们遇到这种情况，然后来跟我聊天的时候，我会给他们什么建议这样子。那这部影片跟之前有一部被好朋友排挤该怎么办，我会怎么做的那一部影片不太一样，因为这一部影片是想要给被班上大多数人排挤霸凌。那其实我知道霸凌的情况一直都在发生，国小、国中，甚至到了你觉得可能年纪比较大了的高中一样都会有，包含甚至大学，你出了社会，就是应该说，我觉得只要有很多人在的地方，有可能都会发生霸凌排挤的情况。所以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要怎么样去强化，还有强壮自己的内心。所以这部影片其实也可以是说，怎么样就可以让自己的自信心增加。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呢，还是要再提醒一下大家，如果班上同学或者是任何人对你的排挤霸凌已经是会伤害到你的身体，或者是你已经觉得自己的心理生病的话，一定要赶快去寻求协助跟帮忙，这个非常非常的重要，打好几颗星星。首先我觉得被霸凌的时候一定都会觉得他们为什么要这样？为什么他们要做这些事情？是不是我不够让人家喜欢？我不够让人家觉得我很优秀，或者是我很好？为什么他们要这样对我？我觉得有这些想法都是非常非常正常的。当自己会在想说，为什么大家要这样的时候，其实心情一定是很低落的。但是我要告诉大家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别人可以伤害你，但是能够保护自己的只有自己，所以不要因为别人对你的伤害而连可以保护自己的人都伤害了自己。而且在念书的时候，同学的关系是非常重要的嘛，因为自己的生活圈全部都是自己的同学，所以我觉得常常会缺少了两种东西，第一种就是自我认知，第二种就是自我肯定，也可以说是自我价值的部分。很容易把别人对你的想法当成自我认知，别人喜欢你就会觉得自己是一个超级棒、超级优秀的人，那别人不喜欢你就会开始一直很苦恼，去想说自己怎么那么不讨人喜欢，或者是自己哪里不够好，不让人喜欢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在这个时候，自我认知跟自我肯定是非常重要的，就是不要在别人身上寻求或者是断定自我价值。这些观念是我在经历了那么长一段之后，然后我得到了几个很重要的点，而且我觉得这些想法只要改变了，就会帮助自己非常多。希望大家先把这些点记起来。接下来呢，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实际的强化跟强壮自己内心的做法。第一个呢，就是先改变自己的外表，不是说要去整形，要去干嘛的，不是，就先把自己的样子用成在照镜子的时候不会觉得自己很邋遢或者是很不干净。跟你们分享一下我国小国中的时期，就是我是戴着一个紫色的方框眼镜，然后当时也都是没有刘海的，就是拿着一个像这种夹子，然后就把刘海这样夹在上面，每天都绑超级紧的那种马尾。我国小就是一直这样度过，然后我真的改变外表是在国2还国3的时候，我有点忘了。反正我觉得改变外表真的会让自己的自信心增加很多，不是说一定要多帅多漂亮那样子，不是，就是把自己的外表变成自己也可以接受也可以喜欢的样子。像我说的嘛，以前我就是没有刘海，然后我就是把头发这样子夹上去，所以后来一个改变我很重要的就是发型真的改变我非常非常多。还有就是戴眼镜的部分，你就可以把你的眼镜拿掉，或者是选一副自己也喜欢的眼镜，不要让自己在照镜子的时候觉得自己怎么会这么邋遢，那么
大家会不会觉得，第一个就要先让人家改变外表，也太肤浅了吧 ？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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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改变外表真的很重要，而且我觉得改变外表比改变内在内心还要重要。不是还要重要，还要简单非常非常的多。因为像如果你觉得自己很胖，就是靠运动、饮食、健康的减肥，一定要健康减肥。之后有机会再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减肥这个话题。那如果你觉得自己的头发，你就可以马上去处理掉。但是内心的话，其实是需要花一段比较长的时间。所以第一个步骤，我会先建议大家先从改变自己的外表做起。因为我自己一开始也是这样。再来第二件事情呢，是帮助人。这件事情其实也可以跟改变外表同时进行，而且我觉得这件事情真的可以改变自己非常非常多，并且也可以给予自己大量的自我肯定跟自我认知。因为帮助人这件事情，你在做的时候，你会感觉到自己的存在，还有自己的能力。别人因为你而完成了一件事情，你会获得大量的自我价值，很多的成就感，或者是获得很多正面能量。最重要的真的就是我觉得这个世界上真的有太多人需要帮助了，包含你在过马路的时候，你看到一些老奶奶老爷爷他们推的那种超级重的垃圾车，就是上面很多纸箱、很多垃圾回收物的那种。那时候可能绿灯也没剩几秒，然后你就看他自己在那边推，就会觉得哇，那他等一下一定是过不了啊。这时候你就可以去帮忙，从很小的事情就帮助到人，像是公车掉东西啊，捷运站掉东西，有人同学东西忘记带回家，就赶快提醒他们，这个也算是帮助人。就不一定是要捐很多钱，或者是去哪里当志工怎么样，那才叫做帮助人。所以大家真的可以先从自己身边很小的事情开始做起，我觉得这点真的是可以给予自己大量的成就感跟自我价值。再来呢，是我觉得比较困难一点的地方，就是要去寻找自己的心灵支柱，可以是家人啊、朋友，或者是自己的兴趣、自己的专长，或者是书本都可以。像我以前我的心灵支柱，我觉得就是我家的狗狗江江，它以前真的是在那段时间就是陪伴我非常非常的久，然后它真的是我自己的心灵支柱这样子。其实简单的来讲，就是把注意力放在自己在乎或者是在乎自己的人或者是事情上面。如果大家真的找不到自己的兴趣、自己的专长，找不到一个心灵支柱的话，我很推荐大家可以运动。不管是你要晚上吃完晚餐，然后去公园走个20分钟、30分钟，然后你在走的过程中，你就会发现那边好多小孩子，然后好多阿公阿嬷就会在那边做一些健康操，或者是打泰拳啊，或者是跳舞。很多阿公阿嬷都会在那边练舞蹈。这时候你去走个20分钟、30分钟，你就会发现太有趣了吧？就像是之前我很早起去运动，然后我就发现好多阿公、好多爷爷在打篮球，就是真的会觉得非常非常有趣。这个是我觉得会让自己发现不一样的世界，或者是你想要早起，然后先去学校走个操场，走个5分钟、10分钟，我觉得都是可以的。或者是我很推荐大家看动漫，就是一些热血的动漫。最近2年很红的《我的英雄学院》、《鬼灭之刃》、《七大罪》都可以去看。而且一定要那种热血的动漫，我觉得真的是可以让自己的内心获得不少的正面能量。然后还有一点就是，我很推荐大家去看漫画或者是小说。小说不管是爱情小说或者是什么类型的小说都可以，但是我会建议大家在这种时期不要看一些比较负面的东西。小说的话，我自己有很想要推荐给你们的，然后漫画也有，动漫呢刚刚已经推荐过了，大家也知道我很喜欢看动漫，所以之后呢就有可能再做一集我的爱的动漫
跟大家分享。今天呢，就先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爱的书。首先呢，第一本要来跟大家推荐的是一个少女小说。这一本它叫做《这个寒冬不下雪》，然后它的作者是 Misa， 它叫做尾巴。这一本是我觉得非常非常甜的一本少女小说，对，它是小说。然后就是当你在看的时候，你会让自己的心灵沉静下来。虽然看的是爱情小说，但是我觉得其实都差不多，就是选一本自己喜欢、自己有兴趣的小说或者是漫画。这一本是我真的觉得看完会心里面甜很多、开心很多。然后还有一本是《夏日柠檬草》，这一本呢，它就没有刚刚这一本来的那么的感觉，一直都是甜甜的。这一本也是少女漫画，然后这两本真的都是我很喜欢的小说啦。然后这一本是我的超级最爱，这一本是不管我看了多少本小说，我还是最爱这本，而且这本是我不管过了多久都会再重新拿出来看的一本小说。这两本推荐给大家。这一本叫《夏日柠檬草》的呢，它是在网络上有番外的。然后这个寒冬不下雪的番外呢，我现在已经买不到了。我非常想要买，但是网络上真的卖超贵。然后虽然说它有番外的那种电子书，但是其实我真的有一点点收藏癖，所以我真的很希望我可以拿到实体的书，但是它就绝版了。所以它的番外呢，等我之后真的是超级有钱再去买吧。这两本推荐给大家，尤其是这一本《这个寒冬不下雪》，非常的好看。再来呢，跟大家分享漫画的部分。首先，我想要跟大家分享实体的漫画，但是我现在把它放在我床的，就是超级里面。我有超级多本它的漫画，它的作者呢叫做高木直子。高木直子的漫画是我从小学的时候就很喜欢他的漫画。我入坑的第一本是一个人去旅行的那一本，但是我那时候第一本先看第二集，然后我之后才去把第一集还有其他的所有的系列全部补上。我把图片放在这边。它的漫画是我觉得画风我自己很喜欢，然后它的内容我自己也很喜欢的一部漫画。那部漫画我是在图书馆借到的，最一开始，然后后来入坑了之后就是狂买。大家如果对他的漫画有兴趣的话，可以先上网查一下他的漫画简介，然后再去图书馆借书也可以。再来的漫画呢，是我之前有拍过一部 Webtoon 推荐的漫画，里面也有分享到的，它叫做《少女的世界》，就是这一本。然后它现在已经出了第二季，已经到51集了。这部漫画是我觉得真的可以在你烦恼人际关系的时候去看的一部漫画。这部漫画我真的是很推荐大家去看。然后如果大家想要看它更详细的介绍的话，我会再把链接放在这边，大家可以点进去看。Webtoon 的漫画我推荐的那几部都是我觉得很可以去看的。在这个主题就是霸凌的主题里面，我真的要强力的推荐《少女的世界》这部漫画，非常的棒。今天的影片呢，就是总结了我的经历，然后我在这其中学到的东西，我的经验，还有我的一些小撇步，还有我私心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小说漫画。大家会不会觉得我很宅？就是这些东西真的都是我非常的推荐大家去看，然后去做，去实际行动的。实际行动之后，真的会慢慢的发现自己的内心变得跟以前不一样了。就像是我一开始所说的，自己的内心变强壮，强化了自己的内心。好啦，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到这边结束啦。希望我所分享的东西真的是可以帮助到大家。欢迎大家也在留言区跟我分享你的一些小撇步，或者是推荐的一些小方法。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拜拜。